我要一碗糯米饭。在这里是要打包。嗯，打包。豆浆要不要？嗯，要蛋浆。蛋浆，甜的咸的？甜的吧。甜的。甜的，就这样。好，他说带走。带走啊？嗯。浪子。得了道的小神仙，推过9宫图，演过一针钱。多一点。你是咸的蛋饺。甜的。上下这5000年，拜过三清祖，别过了龙虎山，小到我走南又闯北，修行在天地间，来到贵宝地。早起来上一碗糯米饭和热乎乎的蛋浆，太舒服了。